设备上面如果有这个马可点摄像头，在安装程序之前检查一下它的网络设置。打开电器柜，在电器柜里会有一个这样的小盒子，这是一个交换机，上面一共插了3根网线，这根黑色的是刚才那个镜头，这一根蓝色的是接的它这个主板，然后第3根线是接的这个电脑的主机。主机后面这3根网线，这3根网线要接在一起，这样才能保证它的网络是通的，然后后期我们才能使用。第2步，我们现在开始安装我们软件的一个主程序。我们会收到一个压缩包，上面写的是瑞达 Mark 点套件。把这个打开以后呢，会得到这样一个文件夹，里面一共是有5项，其中第一个这个 MV 2.3.2 和这个第3项 vCutWord 2.00.33是咱们的主程序和相机驱动，它们2个的安装不分先后顺序。我们先安装主程序，双击，好，直接点击下一步。好，安装到这一步以后呢，我们一定要把这个使能视觉功能打上勾，后边这个选择最后一项 GNC， 因为我们的镜头型号是 GNC 型号的，其他的不需要更改。如果你的软件安装的时候需要更改路径，不需要使用默认路径的话，可以把下面这个勾上。如果不勾上的话，直接点安装，它是选择默认路径。我们这个地方需要更改路径，所以我们现在勾上它以后点击安装，它会让我们选择在什么地方安装。选一下，我们是在第1盘的软件文件夹，点击确定。发现已有安装是否清楚？因为我们这个之前装过嘛，所以说我们会有这个提示。如果你是一个新的电脑，它是没有这个提示的。点击是。好，提示安装完成以后，点击确定，点击关闭。好，如果安装完主程序不安装驱动的话，主程序是无法启动的哈。所以说第2步我们紧接着也要把这个驱动给它装上。一样的双击打开，将这一个安装目录打开以后双击。因为我这个电脑里面现在是已经安装了这个驱动了，所以说我这里面只能点击卸载，我先把现有的卸载掉。现在我已经卸载完了，我们再重新安装。打开这个文件以后，双击它。好，这时候是我们的一个安装画面，跟刚才一样，其他的东西都不要动。如果说你这个安装路径需要发生变化的话，你直接在这里改路径就可以。如果你使用默认设置的话，是不需要的，直接点击安装就可以。我这边也是跟刚才一样，放在软件文件夹，点击确定。好。点安装，剩下的就是等待它安装完成。现在安装已经完成了，我们现在把这些项目全部都关闭。好，安装完成以后，我们的电脑上会出现这样一个红色的图标，还有一个是这样的图标。这个是我们相机的驱动，这是我们的软件。现在软件完成以后呢，我们要对它的网址进行一个设置。好，先打开驱动。先看一下，哎，这里如果说是显示有，
那么说明我们的安装是成功的。现在可以检测到，我们的相机。好，我们这个地方先关闭。然后网址设置的第一步是先设置我们驱动的一个网址，打开。然后左边这里选择一台网。这个地方有一个网络设置，上边显示未识别的网络，这样就是安装正确的，网络也是通的。如果你显示的是网络电缆已被拔出，那说明你的网线没有接好哈。选择它，点更改适配器选项，选择未识别的网络，点右键，选择属性。协议版本4，双击打开，自动使用下面的 IP 地址，按照这样的设置，点击确定，确定，好，把这个也关掉，打开驱动，设置 IP， 下面这个。150，确定，然后双击它，这里有一个，看一下镜头里面是不是有图像。这样说明我们的相机已经设置成功，网络也设置成功。好，我们的安装就结束了。然后最后打开主程序，如果在启动的时候没有报错提醒，那么我们的安装就是成功的。在这个主程序的右边，这里也有一个网址设置，把这个地方改成第2个192.168.1.100，点开配置按钮，修改按钮，测试。如果显示通讯测试成功，整个软件的安装已经完成。OK， 现在Mac点的调试，先将一张白纸放在这个机器的下面，要覆盖到这个镜头和这把刀。然后呢，我们随着工具箱里面赠送的这根钢尺，水平放置于镜头下面。然后电脑这边打开软件，我们开始调试它的一个校准，打开这个地方，打开Mac点功能。打开以后，这个就是我们系统的成像。我们现在还没有调，可以看到它的曝光非常严重，我们需要对它的曝光进行调整。调整曝光的时候呢，是在我们这个镜头上面有3个镜头，可以通过这3个镜头的一个波动来调整我们的成像效果。首先要保证字迹非常清晰的呈现出来，然后再调节其他的镜头，调整它的一个亮度和广角。好的，现在我们镜头的调整已经结束了，字迹非常清晰的可以呈现在我们的显示屏幕上。然后打开设置，下面有一个相机参数与校正，打开，将子菜单放在一边。我们现在这个尺子所看到的效果跟实际是不一样的，我们需要把它调的跟我们的实际是一模一样的。这里有一个旋转角度的一个调整，选择90度。它现在能够跟我们一样横过来了，但是字是反的，我们就要调整这个镜像。好，现在字迹和我们实际的是一模一样的，这个是镜头的角度已经调整完成了。我们根据这个镜头，将尺子的位置再摆放的更整、更水平一些。好，接着我们来调整第2项，大小。
这里面是有一个绿色的识别框，轻轻的拉它，放大，可以看到十字中心是在10的位置上，我们将这个绿色的拉到这个11的位置。如果说不是很准确的话，可以通过鼠标滚轮进行放大。好，现在可以跟11重合，左边这个位置是跟着你右边一块来移动的。现在我们绿色的框实际的一个大小是20毫米，现在这个地方显示的是19.25毫米，也就是说实际的和它系统识别的是有区别的。我们需要在软件里面给它进行校准，把左侧这个像素精度校正前面这个勾取消。这个大小就写我们实际的大小是20毫米，识别到的长度呢是19.25毫米。填完以后点一下下边这个计算比例，系统会自动的校准，这里已经开始显示是20了。在校准完第一次以后呢，可以多次校准。我们可以在这个8的上面用鼠标右键点击，机器呢也会跟着移动，然后十字中心会移到这个8的位置上，放大显示。然后观察一下两边，这里是不是跟刚才一样，也是在2个整数的上面？我们现在显示的整数是对的，好，那我们这个尺寸的校正是成功的。如果说出现失误的话，做第2次校准，再次填写识别长度和实际大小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还有最后一个校准项目，就是切割十字偏移校正。将我们的尺子拿走。然后观察确定镜头和刀具都在我们贴的这个白纸上面。对这个白纸，我们唯一的要求就是它必须得是不可以移动的，不能说在切割的时候纸随着我们的刀具移动了，那样的话切出来是不准的。好，设备放在这里以后，保证这个纸可以覆盖到镜头和刀具，然后在这边点击下边这个切割十字。好，机器已经切割完了一个十字，我们离近一些看。机器切割完以后，会有一个浅浅的十字印，然后我们需要在这个软件里面找到这个十字的印子，通过在这个镜头上面点击，让机器向切割印子靠近，然后放大。让这个镜头里面的这个红色和我们切割下来的十字印完全重合以后，点击这个相距校正，提示校正成功以后，整个 mark 点的校正工作就算结束了。